吕洞宾的修仙秘籍竟然风靡欧洲，心理学大师卡尔·荣格沉迷其中，声称这本中国古籍揭秘了人类的终极秘密，并且与现代科学相通。难道修仙秘籍并非玄学，而是真正的科学？真相究竟是什么？新来的朋友可以点个关注，带您了解更多精彩内容。卡尔·荣格说，东方古代圣贤的很多思想玄而又玄，我就是要把它们用心理学解读出来，让所有人都能了解其中的真谛。卡尔·荣格是和弗洛伊德齐名的西方心理学大师，两人在1907年时就已经开始合作，只不过后来因为理念不同，二人开始独立发展。分开之后，弗洛伊德声名大振，而卡尔·荣格也取得巨大成功，并创建了人格分析心理学理论。在这一理论中，卡尔·荣格认为人的意识分为3层，那就是个人意识、个人无意识和集体无意识。所谓个人意识就是我们的主观感受，这一点是比较好理解的。而个人无意识则是你还没有对某件事物进行分析时，就已经对它有了某些感官，这就是个人无意识，我们一般称其为潜意识。所谓集体无意识，则是上升到整个人类社会层面的比较深层次的集体潜意识。这种集体潜意识可以是民族文化的熏陶，可以是国家社会的影响，还有你的祖先千百年来用基因传承下来的经验，它潜移默化地影响着你的行为和思想，但你平时却感觉不到它的存在。卡尔·荣格在研究集体潜意识上投入了巨大的精力，但研究的过程却充满困惑，因为作为人类个体，他也很难感受到自己的集体潜意识，更何况去分析观察它了。就这样，卡尔·荣格足足被这个矛盾问题困扰了10几年，直到1928年，他从好朋友魏礼贤那里得到了一本来自神秘东方国家的圣人书籍。这个魏礼贤是一名传教士，他最初到东方一心传教，但来到青岛之后，很快就被东方的神秘文化所吸引，成为神秘古国的狂热粉丝。在中国的几十年里，他通读了大量文学古籍，并将这些古籍翻译出来，向西方传播，比如《易经》《论语》《老子》《庄子》等等，都在他的翻译名单之中。而魏礼贤送给卡尔·荣格的那本神秘古籍，则是一本名为《太乙金华宗旨》的古书。很多人都没有听过这本书的名字，但其实这本书大有来历，甚至可能与吕祖吕洞宾有关。《太乙金华宗旨》据说是吕洞宾所著，是指引人们修道成仙的神书。只要能领悟其中的奥妙，就可以超凡脱俗，进入一个全新的境界。不过，也有道教人士表示，这本书并非吕洞宾所著，而是南宋时期全真派掌门王重阳所著。在小说中，王重阳是江湖上最大的武学奇人，难道这本书是什么武功心法秘籍？另外，还有人表示，这本书其实没有那么神奇，只是明清时期有人托名吕祖而写出的一本道教修行之书。当然，不论是谁写出的这本书，它的神奇都是不容置疑的，因为卡尔·荣格正是在这本书中窥探到了集体无意识的大门。他感慨到，这本来自1800年前的中国古籍对集体潜意识的研究，竟然超过我过去10几年所有研究的总和，实在让人惊叹。那么，这本古籍到底有什么玄妙之处呢？中国古人修仙第一心经《太乙金华宗旨》风靡欧洲，令西方顶级心理学家荣格自愧不如。荣格指出，书中提到的一物是世界上所有宗教共有的灵物，是宇宙的本源。书中到底记载了什么奥秘？卡尔·荣格在研究集体潜意识时，因无法感受而被困扰10几年，而太乙金华宗旨的出现让他豁然开朗。他认识到，人的心灵和身体一样，都有一种超越所有文化和意识的潜意识。这正好验证了在过去数千年中，人们虽然隔绝于各个孤岛，却拥有着相似的神话传说、相似的宗教教条，比如对于人首蛇身的神灵，比如世界各地濒死体验所表达的世界，这些都惊人的一致。卡尔·荣格认为，人类所有有意识的行为其实都在被无意识所影响，这一点在人们个人意识不清醒的时候表现最为明显。比如我们早晨困顿不堪，却被某种声响吵醒时，就非常容易陷入无意识之中。我们感觉自己已经醒了，但无法真正的回醒过来。我们知道自己身处梦境之中，却无法从梦境里出来，因为此时就是无意识在主导你的身体。卡尔·荣
荣格认为，一个人的个人意识越强，无意识就会越弱，只有无意识强大的人才能从思想和心灵中窥探宇宙的奥秘，而这些探索奥秘的法门都存在于中国古代道教的修仙秘籍中。卡尔·荣格发现，道家思想提倡的无为很可能就是告诉人们尽可能的消除个人意识，回归无意识之中。当然，无意识并不是什么都不做，而是按照自然法则去做，按照规律去做，按照道德规范去做，不要去想那些投机取巧的事情，不要去做损人利己的肮脏事，不要有太多的欲望和仇恨，这才是真正的无为，也就是心理学上讲的无意识做事。那么如何才能进入无意识的境界呢？卡尔·荣格在诊断一些病例的时候，发现很多患者在半清醒状态下都会看到一种奇怪的花纹，这种花纹很像是曼陀罗花，它散发出金色的光芒，被群星围绕在中间，不停地旋转着。虽然每个人看到的有所不同，但神奇的是，它们都是由中心向外扩散的图形。最开始荣格也不清楚这是什么，直到太乙金华宗旨的出现，他才发现这些图案和东方古籍中提到的金花十分相似。原来东方圣人们早在1000年前就已经开始研究曼陀罗了。在太乙金华宗旨中出现的金花图案，这种金花的中心就是一切功德聚集之处，也是宇宙的中心，给整个宇宙提供能量的场所，可以视为宇宙的本源。其实不只是道教，在基督教、印度教、佛教、西藏密宗等等宗教体系上，也都有类似曼陀罗花的图案。尤其是西藏密宗，他们会专门绘制精美的曼陀罗沙画，以孔雀石、青金石、铁矿石等做颜料，用来帮助自己了解宇宙真谛。然而他们画曼陀罗沙画并不是为了得到某种实物，而是在画的过程中修炼。他们会在画好后从外向内将沙画归于一点，明悟宇宙万物从膨胀到坍缩的整个过程。那么这些修炼法门和心理学又有什么相同之处呢？吕洞宾修仙秘籍被西方科学家证明与现代科学相通，这本书足以证明中国在心理学领域已经领先世界好几个世纪了。这是怎么回事？修仙怎么会和科学扯上关系呢？很多宗教相信曼陀罗图案揭示的宇宙真谛是在宇宙诞生之初就存在的，所以生命出现后，当我们陷入无意识的状态，就会看到曼陀罗的图形。卡尔·荣格所研究的中国古籍《太乙金华宗旨》就与曼陀罗图案有着密切的联系，其中的金花同样蕴含宇宙奥义。《太乙金华宗旨》这本书据说是得到了吕洞宾的真传，其中介绍了道家内丹修仙法门，还结合了佛家的禅定功法。这本书认为，人在出生之后，心灵就被分为2部分，一部分是主观意识，一部分是先天无意识。修仙的最终追求就是将2种意识合二为一，融会贯通，从而探索生命和宇宙的真谛。卡尔·荣格在拜读了《太乙金华宗旨》一书后，发现这本书将人与宇宙结合起来，认为这共同遵守一个规则，一个人就是一个小宇宙，而我们所处的宇宙也可以理解为一个人。看起来我们是独立的个体，但实际上我们每个人无时无刻都与宇宙发生着关系，参与着宇宙的所有变化。太乙金华宗旨中写着，既落乾坤，便分魂魄，就是说人类心灵一分为2，意识和无意识开始共同主导人的行为。不过人的一生大多被魄所主导，也就是个人意识。人们被各种情欲和物质所影响，从出生到死亡，很难有机会理解真正的无意识，自然也无法修成正果。按照这种说法，如果人们能摆脱情欲和物质困扰，让无意识的魂来主导我们的生命，是否就能得道成仙，掌握宇宙本源呢？太乙金华宗旨所讲述的就是这样一种修行之法。当人们掌握这种能力之后，就能摒弃人间物欲，成为一个身心高尚的存在，拥有伟大的思想。古代圣贤之所以能称为圣贤，就是因为他们掌握了真正的无意识状态，将魂与魄完美结合，超凡脱俗。卡尔·荣格在了解太乙金华宗旨中的内容后，不禁大为赞叹：中国古代圣贤竟然在1000年前就已经触及这一领域，这已经领先于欧洲数个世纪。随后，荣格根据这本古籍中的思想，对个人无意识和集体无意识进行深入研究，写出《金花的秘密》一书，彻底轰动世界。大家认为荣格对心理学和修道术的理解是否有道理呢？欢迎留言讨论，我们下期再见。